那这个白术是我们的老朋友了，对不对？就是要脾胃区块，或者甚至可以说，肠子啊，就是脾胃，主要是脾胃的区块吧。这个能够把水吸的时候丢去该去的地方，对不对？那茯苓的话，也是我们老朋友了。小肠的吸水靠茯苓，然后跟桂枝一起协同，造成这个气化的机能。所以，这整个的加起来，这些本草的效果加到一起呢，就刚好可以扣回《黄帝内经》的这一段话里面去。所以，历代的伤寒家研究到后来呢，会认为说，五苓散所做的是水从进入人体到离开人体的那所有经过的路径呢，五苓散都帮你用掉打通，这是五苓散的功能。那这样讲有没有道理？有道理，因为五苓散啊，它我们在后来我们来看一些条文的时候就看到，哎，这个《黄帝内经》里面所指称的这条水的路径啊，哪一个地方不通，好像五苓散都可以帮到一点忙，是这样的一个作用。所以它的这个通水的效果是比苓桂竹丸汤好的。苓桂竹丸汤是去除中焦痰饮嘛，但五苓散是走这个全身的这条水路把它通一遍。那这个为什么要提《黄帝内经》那句话呢？那是因为五苓散在历代有被一种说法把我们对这个方剂的定义有点拉得有点偏掉，然后又有人开始谈出《黄帝内经》的说法，试图把这个定义再拉回来。而这个论争的这两方啊，其实我觉得都不能说他错，不如说这两方加起来看到的是一个完整的事实。哦，所以那这两方是哪两方呢？就是我自己在大概伤寒论很快的讲一下的时候，其实也会用到其中一方的讲法。就是我们会说，哎呀，桂枝汤、麻黄汤啊，是太阳精品啊，就是这个东西还传在营卫之上、营卫之中。那这个精呢，一直传会入腑，于是变成膀胱腑有病。那膀胱腑病分成两种，然后呢，一种叫做蓄水，一种叫蓄血。那蓄水就是五苓散症，蓄血就是桃核神经汤症，对不对？那这个说法你说有没有毛病？其实有毛病。怎么讲呢？就是桃核神气汤症，它一定是感冒传经传到膀胱引起的吗？这个我不能说一定，五苓散症也不是一定。那这个论点，其实这样的分类法它之所以会诞生，那是很没有办法的事。因为张仲景的写作里头有这个暗示，所以我们会往那个方向去想给他一个结论。但是其实张仲景并没有那么急着要有这个结论。那一开始金朝的陈无己在注解伤寒论的时候就已经有这个想法，但是陈无己比较客气，没有把它很明显的讲清楚。那一直到清朝初年有一个陈应毛啊，又叫陈蕉倩，他写的这个伤寒后条变，因为那时候方有直写了一个伤寒条变，他也写了一个伤寒条变，所以他比较晚出版的称为后条变。那这个陈应毛呢，他提出这个脏腑标本论。怎么叫脏腑标本呢？就是说啊，你看啊，阳明病对不对？还传在经上面是白虎汤症，那传到腑里面结出燥屎的是承气汤症。其实这样分类，你学起来学习上比较轻松嘛，对不对？这是没有错的。然后太阳病的话，在经上面啊，什么青龙汤症、麻黄汤症、桂枝汤症，然后呢，等到传入腑了，膀胱有病了，那是五苓散症。那但是在这里就出现一个值得被人攻击的地方，就是五苓散症并不是一个局限在膀胱腑的症，五苓散症它是一个全身的水路，哪一个地方不通都会有五苓散症出现，所以你不能说它是膀胱腑病。是这一点，所以有人抬出《黄帝内经》这件事情，这一整个讲法来杠陈应毛的这个讲法。但是话又说回来了，其实张仲景的这个太阳区块可以很广义，就全身的水循环都可以包含在张仲景说的太阳区块里面，所以你说五苓散症一定不是太阳腑病，那也不一定，对不对？所以变成说这两个角度的思维，如果用个广义太阳区块的角度来看，会觉得好像都是有合理性的。那唯一呢，这事情其实与其说它的那个论点有不合理啊，不如说它是讲话的方法有语病，
就是全身的这个水运化有哪里不通畅，都有可能形成五淋散症的时候，你又何必把五淋散症贴上蓄水的标签呢？因为蓄水听起来就是一兜膀胱水憋在那边一样，那就让人觉得很狭窄。但是你如果要拿广义的蓄水来说的话，就哪里有水不通，哪里水就荡在那边，那个都可以称之为蓄水，对不对？所以其实这只是一个语病让人家挑，不能说他的理论有什么大错误。那你说他是不是太阳腑病，就邪气入到膀胱腑？我们敢买说一定是这样，不敢，对不对？可是我们更加的不敢说他一定不是这样啊。因为你想想看，如果有人有膀胱癌，我们不要说治愈它啊，但是光是靠五苓散跟桃核承气汤这两个代表的膀胱腑病的药，可以撑住这个人一生，说三个月会死，他可以撑到五年十年都不死啊，就是挡住这个膀胱癌。我们所分类出来什么太阳腑病的药还是很有力量的哦。所以你能说它没有效吗？那说不行，对不对？那膀胱堆积邪气都堆到变成癌症了，它都能够在膀胱腑把它挡着，你能说它不是治膀胱腑病的东西吗？所以这就是一个都对啊，就是都对的一个医学观点。所以干脆就都跟同学讲一下，但是呢这个就是不是这个不是一个绝对的。那当然我们如果你要问我五淋散症是不是感冒，是，就是说在至少在张仲景在太阳篇提到五淋散的时候，那个症状都是感冒的症状，就是吃五苓散要多喝暖水，然后让你出汗，也就是当你吃了五苓散去调节身体的这一整串的水的运作的时候，最后回馈的地方是膀胱经太阳区块的邪气被赶出去。所以果然膀胱经是统御着一身的水气的，所以它的的确确可以是感冒，我不能说绝对不是，因为五苓散拿来治杂病的话是机会非常多的，所以我们不能说它只能治感冒，但是至少在太阳病张仲景给的这个主症它是感冒。所以这几个角度我们都稍微摸它一轮的话啊，那我们就可以今天就还可以用剩下时间来稍微抓一下五苓散症的主症框架。因为为什么要抓主症框架？因为你抓住了五苓散症的主症框架，你才会知道有几个五苓散症是没有主症框架可以抓的啊，就是刚才我跟同学讲这件事情。那我们先来看这一条啊，我们来用这一条抓抓看好不好啊。他说若脉浮小便不利为热消渴者，五苓散主之。好，那同学你们来看啊，如果要用五苓散，我们想象五苓散的作用是让全身这个水能够顺利的转一圈，就是五苓散的作用啊。那当一个人的水转不动的时候，他是不是膀胱气化不好，人会小便不利，对不对？所以小便不利是 OK 的，对不对？然后呢水气膀胱气化现在不行，水气转不上来，水气要转上来好像张仲景的方法比较是用泽泻哦，啊，就泽系的这个转水器上来的力道比较够，就是要有泽系才能把那个拴住它，它转不上来的那个因素给它排除掉。那所以呢，第一个五苓散的主症就是小便不利加消渴。那至于说脉浮跟微热，比较是属于感冒这一边的事情，就是如果你在感冒，那当然就是脉浮而有一点发热，然后吃了五苓散之后啊，这个水气一转就会，然后再多喝点热水，然后这个汗出来了，感冒就好了。所以脉浮微热这个感冒的框架是太阳病的感冒框架是可以任意加进五苓散症的，因为它本来就是太阳病嘛。但是呢，如果以杂病的范畴来看的话，第一个主症框架是什么？小便不利加上口渴啊，这个先记得，这是五苓散的第一个重要的主症框架。然后呢五苓散它要怎么吃啊？这个五苓散它的这个吃法比较特别，就是你这个药粉啊
扶个方寸臂啊，方寸尺。那这个方寸笔呢，它这个剂量来讲，差不多是现在的五六公克了啊。就是那五六公克的药粉呢，它用白饮和服。那白饮历代也是很多争端啊，不过它都已经争出个结果了，就是稀饭里面不含有米的那个部分啊，就是那个稀饭糊糊的地方啊。那你拿那个东西把这个药粉调成糊糊的，然后吞下去，那我们不太需要去想说这个是东西啊，什么米啊，可以固护胃气啊，什么这些都不用想。因为呢，五苓散它有一个主症叫做水逆，就是喝到液体就会吐，这叫水逆。那遇到水逆的时候呢，它是没有办法喝进液体的东西的，所以要把这个药变成半固体的状态才能够骗过身体的反应，才能够被吸收啊，是因为这样子，所以五苓散要用稀饭糊来吞。那就像我那个苓桂剂那个表盒，其实还漏掉个苓桂剂，有一个苓桂剂是在那个桂林湖本才有的，宋本没有的。这当然那个也不是标准的苓桂剂，它是在那个《绝阴篇》的后面讲到消渴病的时候，他讲到，他就说有一个汤叫做茯苓泽泻汤啊，他说如果有一个人他消渴病，然后呢很爱喝水，可是又很爱吐，就是喝水归喝水，吐归吐这样子。五苓散症的那个水逆是喝水就吐，那是不一样的啊。那喝水归喝水，吐归吐，口渴归口渴，那这种的话，它就是苓桂剂里头再加泽泻啦，再加生姜啦，就是你就知道哦，生姜是镇吐的，然后泽泻是把水转上来的，这样就是有另外一个结构在，那也算是苓桂剂，那有六味药或者四味药。那这个地方的五苓散的话，就是因为要处理水逆的现象，所以不能够用汤剂，要用糊剂来吞。那再来呢，我们再看一条啊，我们来再抓一点点主症框架。他说太阳病啊，发了汗之后脉浮弦烦咳者，五苓散主之。那这个桂林本写脉浮弦啊，这是让人感到谢天谢地，就是这个症你这样麻烦，然后感到那个人又烦又咳啊，就嘴巴干得很烦这样子，就用它就可以了。这个宋本啊写脉浮硕，那真是要命了。就是脉浮硕其实很难开这个药，就脉浮弦在临床上面比较容易开。怎么讲呢？因为它本来就是太阳病，对不对？在太阳病之中，太阳病的代表是浮脉啊，是不是？那请问六经病什么经病是弦脉啊？是少阳病，对不对？那少阳病的最标准的病况是什么呀？就是足少阳胆经所经过的人的淋巴系统，就是手少阳三焦的系统不通畅。其实我们说少阳区块为春天之气，所以脉属弦脉，这是对一半。其实另外一半就是少阳病的时候，人的淋巴啊走不通，里面都好像塞了痰饮一样，所以这个脉就是痰饮脉，非弦不可，是这样子。那所以呢，当他出现弦脉的时候，他这里帮咱标示说你的这个一身上下的水不通啊，是不通在三焦淋巴的区块，所以会浮中带弦。因为水不通这件事情是太阳病的框架，可是不通在三焦淋巴是少阳病的框架，所以这个人会烦会渴，水是运不上来的，而他的脉是浮中带弦的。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太阳病中的三焦不通，那就用五苓散啊。那当然真正到少阳病的时候用柴胡汤来通三焦了，但是这个是五苓散的这个症状的那个病机上面呢，是比较可以说是可以说是比较这个那个痰饮的部分比较冷，柴胡汤的痰饮比较热啊，所以用的药也不尽然一样。那接下来呢，这个44条啊，他说伤寒汗出而渴，小便不利者，五苓散主之；不渴者，茯苓甘草汤主之。茯苓甘草汤就我刚才讲的苓桂姜甘汤。那这个怎么说呀？其实这里啊是一个五苓散的很好的主症，就是渴跟小便不利之外还有什么？
还有出汗，就是五苓散这是可以有出汗的。那这个人呢，一直出汗，一直口渴，而他小便不利，那这样的状况代表他水路是不通畅的啊、哦。那所以就给五苓散，这一条也是有桂林古本真好的一条，因为啊，宋本没有小便不利这四个字，那汗出而渴就要开五苓散，那真是五郎被踢笑哎。就是因为汗出而渴，先讲像阳明病，对不对？陈其汤症什么的，白虎汤症，就怎么会是五苓散？但是呢，汗出而渴加上小便不利，这的的确确是五苓散症啊。所以这个我们知道一下。那如果他不渴呢？啊，这里一个关键点就出来了。如果是一个人全身性的，连同下焦的水运化不良，他的水会上不来，人会渴。可是如果这个人只是胃里面一兜水，那他可能那个水没办法吸收消化，所以也会没什么尿，所以小便不利依然可能有，汗出而渴也依然可能有。可是呢，他汗出也依然可能有，但是这个渴就不会有了。水亭中焦通常不会有渴，所以也用不到泽泻，那就苓桂相干就可以解决了。那通常那个茯苓甘草汤正是这个胃里面有水在晃来晃去的啊、哦。所以大概也知道是这样子的。那这个再来一条，他说中风发热啊，六七日不解而烦，然后呢有表症，就是这个人其实你看感冒啊，还有这个感冒的症状哦。然后呢，他呢想要喝水，口嘴巴渴，可是一喝就吐。那就代表他身体整个水运化的这条管道，这个什么五经病情都比较行了啊，那这次都不通了，所以他身体不能够吸大任何水，那这样子就是典型的五苓散症啊。所以这个五苓散症的一个最主要的框架来讲的话，其实呢大概就是从这个角度就可以看到，当然后面还有8至20条啦，8至35条，我们可能接下来还要继续往下面看啊。那个就是比如说像8至20条啊，它有一个我们来看一下8至20条。8至20条呢，它是说这个如果呀一个病啊，因为他这个地方我们已经看到比较后面的配料，他已经有一些奇奇怪怪的笔法了，他如果这个病本来应该汗解的，可是你不给他汗解，反而怎么样呢，去含一口冷水，这样就是为什么要这样子医，这个我现在也不能理解了，反正是古时候的笔法。然后呢就是就用喷他一口冷水来把他的皮肤的表面的热把他带走，让他退烧，这是冰枕类的东西啊，就古时候没有冰枕，就像喷冷水，好惨哦，就是古时候还用嘴巴来代替搜狗门口的冷气机哦，就是搜狗门口不就有那个喷那个水雾让你变凉快的东西嘛，就是这样子的东西。结果呢反而就汗出不来，然后呢汗出不来之后，他的肉上啊皮肤就起有一粒一粒的红疹子，然后呢这个人会出现一个问题，是想要喝水又不渴，他说那这样不渴的是符文格散，如果还不够力的话再给五苓散。那其实这一条的意义在别的地方啊，就是日本人抓主症是用别的症状再抓别的主症。那这个再来8至35条哈、啊，他就说就是泻心汤症，然后这泻心汤没有好，然后这个人呢口渴，然后嘴巴而口倒反小便不利啊，就嘴巴发燥，整个嘴巴就觉得哇好像那舌头放哪里都不对，然后呢小便不利等等等等。那我们现在呢五苓散的相关条文我们先不要往下看，但是同学你们读过这几条是不是已经大概看得出五苓散的这个主症框架有没有，就是口渴小便不利可能有汗，对不对？那当然前面的几条都关系到太阳病，所以它都有太阳病的特征，什么脉浮啦表没有解啦，这也是挂在上面的。然后呢再不然就是水逆，对不对？就是那小便不利或者是喝水就吐，其实
喝到一体就吐，这是一个很标准的文明杂症。再来，小便不利、口渴，就是尿很少或者尿不出来啊，这个口渴，这也是一个很标准的文明杂症框架。那你抓好这两个文明杂症框架的时候啊，哦，文明杂症可好用了。怎么讲呢？就像这两个状况，使得文明杂症变成各种肾脏病的通用保养好方，就是各种肾脏病出文明杂症都会好起来，因为几乎都合乎这个框架。哦，这是一点。但你不要说完全治愈，完全治愈可能有更强的药可以用，但是各种肾脏病的时候都是哇，这个文明杂症超级好用，因为保养这个肾脏病的时候是很好用的。那再不然的话什么？这个用过大量抗生素之后，人受了伤的时候也是武林散症，所以武林抗生素后遗症，我们一般来说武林散，这样子就是其实很多地方好用啊，就是一点，这一点我们可以先知道一下。那另外呢，就是我介绍这个主症框架，是因为啊，武林散症里头有几条哈、啊，是他那个主症很不好抓的，就比如说日本人哦，很喜欢拿五苓散来治头痛。那头痛那一条呢，是霍乱篇里面啊，讲到说一个霍乱啊，到了段落的时候，霍乱就是又吐又拉嘛，那霍乱。他说这个人呢，他霍乱稍微平静下来，他头痛，他发烧，他身体动，然后身体痛，然后他觉得人很燥热，想要喝多水，那你就可以给他五苓散。那日本人就抓着霍乱篇的这一条，就开五苓散来治疗某几种头痛。那个头痛就是有的那种很严重很严重的偏头痛，或者是后脑勺好像炸裂一样那种叫爆痛，就是痛的你身体就怎么会这么痛，怎么会爆痛的那种痛。那问题是在霍乱篇它是写头痛发热身疼痛热多欲饮水，就是有口渴啊什么身疼痛。但是这样的一种头痛在发作的时候，其实不一定有其他的主症。如果有让你辨认出是五苓散症，是你赚到。但是那种莫名的偏头痛，你说它一定是五苓散症吗？不一定，对不对？所以头痛可以是五苓散症，而且五苓散症的头痛，你用别的方言不太好搞。当然我之后会教同学另外一个头痛方，可能可以代替五苓散，可以蒙蒙过关。就是因为他那个头痛呢，如果用西医的说法是脑中啊有一个部分叫做骨髓的髓啊，这个髓膜啊，脑的髓膜会有的时候因为血管的这个化学变化怎么样变成会充水，就是如果髓膜呢啊这个浮肿的话，就会出现那种爆痛的那种偏头痛或者后脑痛。那这个髓膜上面充水浮肿这件事情，用五苓散当然是对症的、啊、对不对？它是一个水的代谢的问题。可是要抓主症的时候，如果你刚好遇到他口渴尿少什么，在主症框架内那还好办，但是一旦弄成头痛的时候，有的时候没有主症框架了。像这类的头痛会出现在什么时候？出现在月经头痛，就是月经头痛也常常是五苓散症。可是你说有没有主症框架可以抓？对不起，没有啊，就是要开一次碰碰看。那当然幸好文明散是一个没什么副作用的药了，所以你开了也不会有什么大事情。但是就是这样的一种头痛，我们知道它是往往是文明散症，但是没有主症框架可以用。那另外还有一个没有主症框架，我们刚刚讲到八至二十条的时候讲到说这个人喷的冷水啊，什么皮上起红疹啊，什么右上竖起，对不对？就是当有些人啊皮肤长红疹啊，那个红疹是五苓散症，可是呢那个红疹也是不一定出现在五苓散的框架里面。像五苓散的框架里面还有出汗这件事哦，所以他如果汗多，就是身上一直在冒汗，皮肤都湿湿的，汗多口渴长红疹，那你可以很清楚的知道对这个是五苓散的框架。但是有的时候就光是长红疹，就是没有汗多口渴，所以皮肤红疹也是一个我们临床上会知道那个有可能是五苓散症，可是没有主症框架可以抓的。所以有这样的问题，就是水毒型的红疹，就是你的皮肤表面有水毒，但是没有什么主症可以抓，甚至
如果你一定要说的话，可能是你用微载医好过一次之后，你会认得出那个疹子长得什么样子，就是你认得它的长相才有的讲。那我现在的话连照片都没有，所以就是这些还要碰碰看，就是五零散针的疹子会有。那另外一个没有框架的五零散针是什么呢？假性近视，就是近视眼刚开始的时候也是一个皮阳虚水运化不良的状态。那你家的小孩是真近视假近视我哪里知道。那一般来讲，小孩的近视保养药，如果没有五脏相传来讲的话，肝阳虚各种皮阳虚，皮阳虚各种肾阳虚，那个东西是胃里汤的，就是小孩子要让他近视不要变严重，他就胃里汤。但这种药吃起来永远不会知道有没有效，因为他不吃药也可能不再严重下去，所以就有点吃安慰的感觉。除非把它吃到好，就是如果你家小孩子开始有近视了，如果在100度以内，因为这东西没有主症可以抓，你一定要说舌苔厚，可能会舌苔厚，但是万一没有你也是要认的。就是说如果你的小孩子近视还在150度以内，那你就先给他每天吃胃炎汤，吃他两个礼拜再去验一次看看，如果会减轻就算假性近视。但是也只能这样玩玩看，就是主症是抓不出来的啊，真的假的我也不知道。所以关于就是说刚刚给同学这个主症框架，其实也是要跟同学介绍一下说，其实五苓散啊，五苓散症的花样可多了，就是有好几个都是，至少刚刚提到这三个都不在主症框架里面，但是确实五苓散症这样子。所以先讲到这样，那个我们下次的话再来仔细的介绍这个泽泻跟猪苓这两味药，因为泽泻这个药里面矛盾点也很多的，讲起来也会很好玩。然后五苓散的还有一些跟五苓散相关的条文，我们下次也带一遍，然后就认识完五苓散的临床使用，然后再来看一下现在临床上怎么样使用五苓散啊。